妈，哎呀，小小年纪你就这么不要脸！谢谢。你最近跟少雪怎么样？嗯，就那样吧。我早就说了那帮人不靠谱，你非得跟他们在一块儿，你看。 好了好了，不说这个了，我们吃饭吧，这顿我请。打扰一下，您菜上齐了，慢用。你最近不是减肥吗？所以我就点的比较少。怎么不吃啊？你不饿吗？ 来，我喂你。没事儿，我喂你。浩然，妈，阿姨好，小小年纪你就这么不要脸？阿姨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话？我说我儿子最近怎么成绩一直不好，原来都是你缠着他。浩然，你跟阿姨解释一下。我。 你说，妈，就是他缠着我。他们家长什么意思啊？还专门找上门来说什么放过他儿子？我是诗音的妈妈，我女儿是什么样的，我心里不清楚吗？ 我跟你说，要不是他儿子，别用花言巧语骗他，他肯定不会上这个当的。您先别着急，这件事儿需要非常重视，所以我这次来也是了解情况的。他们家长这么做也的确不妥。不妥？什么叫不妥呀？他们家长太没有素质了，跑这儿来又哭又闹，闹得整个胡同人所有人都听见了。我们家是女儿啊，我女儿以后怎么出门做人呀？这风言风语传出去，我得丢死人呀！别喊了。 还嫌不够丢人呐！就是丢人啊！我是他的班主任，我坚信诗音是一个好孩子，绝对做不出出格的事情，所以你们也消消气，别给诗音太大的压力，后面就交给我们学校来处理。你们赶紧处理，赶紧想办法，还我女孩一个清白。诗音的事儿你听说了没有？ 听说了，你说这孩子怎么能这样？这丢人呀，都丢大了。刘大妈，刘大妈，哎，小雪，你等等，你跟诗音的关系好，千万别学他。小雪，你放学了啊，回家了啊，走了。